娟儿，娟儿，皇祖母，父皇已经去了。你放肆！哀家的菊儿没死，没死。皇祖母，不要再自欺欺人了。父皇已经去了，是被您害死的。你大胆！你放肆！父皇是被您害死的。皇祖母，好啊，原来你以前的乖顺都是装出来的，哀家真是看走了眼。孽障，佩兰，给哀家把这个孽障拖出去。参见公主。你们，皇祖母，您最倚重的佩兰，其实是我的人。你不是周家旁支的孤女吗？我一直都是积善堂的人。当年若不是公主给我一个容身之处，我早已化身白骨了。你先退下吧，让我跟皇祖母好好的说说话。是。你这个孽障，你想干什么？哀家要怎样？要刺死我吗？皇祖母啊，你真是一如既往的狠心。不过也是，你若不狠心，又怎会谋划让皇叔死在拒马河的战场上？怎么，觉得我不应该知道是吗？皇祖母，您自以为您是执棋者，殊不知，您只不过是我手中的一颗棋子罢了。您还记得北凉的暗探吗？是你？难道是你故意把北凉暗探的消息透露给哀家的？是我。我利用积善堂的情报网，发现了北凉暗探的线索，告知了薛小棠。不然你以为你可以这么轻易地让皇叔元气大伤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您说呢？这5年来，您不会一直在做噩梦吧？梦见那些冤魂在向你索命？在您的梦里，可有杏儿？
怎么，您忘了？可杏儿的女儿，却记得清清楚楚。皇后，太子回来后会不会怪罪啊？只不过是死了一个贱婢罢了。他会明白，比起蝼蚁，世家的权力才是最重要的。是。当年您为了巩固父皇的太子之位，为他迎娶高门贵女，你迎娶便是了。我母亲碍着你什么事儿了？就因为他得宠，您便要狠心杀了他？那个柜子又窄又黑，我不敢出声。母亲舍命护我又怎能辜负她的一片苦心呢？皇祖母，是你让我明白，权力有多么的重要。只有站在高处，才不会被人欺凌。可那时候的我，连自保的能力都没有。父皇怕我惨遭毒手，让皇姑祖带我去了江南。娇娇，皇姑祖带你到江南去，那里山清水秀的，比定京好玩多了。青春，来，乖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抓那把土吗？什么故土难离呀？我是为了时时刻刻地提醒自己，这里有我的仇人，我要回来报仇，让世人如草芥，欺凌弱者的人得到应有的惩罚。我借助皇姑祖的势力，开设了积善堂，帮助了很多跟我一样可怜的人。当他们呼我为神女转世的时候，我更加坚信，我要成为这个国家的君王。我要救助更多的人，让这个国家变得更好。不过我从来没有忘记为我可怜的娘亲报仇。父亲即位后，迟迟未召我回京。当上那至尊之位，他怕是早就忘了有我这么个女儿了。于是我只能自己想办法。所以，我写了一封信，连同那把土一并寄回。一别多年了，我如此想念定京的亲人，
他又怎好拒绝我这个做女儿的如沐之情？你应该还记得吧？佩兰就是那一年来到您身边的。护国寺后山的毒蛇是我放的，为的就是让佩兰救你于危难之中。你疑心如此之重，又向来看不起穷苦人家，所以我只好给他编造了一个周家旁支孤女的身份。你果然就放心地把她留在了身边。如此一来，我在您这儿便有了眼线。但凡您有什么异动，佩兰都会告诉我。皇祖母，您为了稳固父皇的皇位，真是不择手段。竟然想趁着皇叔征战北凉之际，让他死在战场上。不过还是要谢谢你，我正愁找不到机会向您复仇。听说薛孝堂一直爱慕于我，果然，我只是略施小计，他便上钩了。周家对他还算满意吗？根据季善堂的情报，我了解到薛孝堂一直与你跟周家狼狈为奸，肮脏的交易从未停止过。只不过这一次，你们的筹码变成了我而已。在听到我母亲惨死在你手中后，他心甘情愿成为我手中的刀。太后今日传我入宫，让我诛杀定王，不得留在战场之上。他告诉我，你想杀害皇叔，让3万大军陪葬的阴谋。可是你没有方法将行军图传给北凉，因此我只能助你一臂之力。季善堂发现北凉暗探以后，我压下了此事，暗中告诉了薛孝堂。果然，你以为有天助你，行军图顺利地交给了北凉。而薛孝堂也答应我，在事情结束后会指认你的罪行。到时候，就算父皇再想护着你，叛国的罪行也是难以粉饰过去的。若不是你罪孽深重，那3万将士怎么会死？凭借此令牌，周家人便可为你所用。原本这一切全在我的掌控当中，没想到，可惜啊，父皇为了保护你，竟然派暗卫劫杀薛孝堂，把你的罪行掩盖得干干净净的，不留一丝痕迹。而皇叔也绝处逢生。打算落空，我只好先回到江南蛰伏起来。我借着给薛孝堂守节，不想触景生情的命运，又回到了江南。5年时间，我的季善堂逐渐扩大，遍布南陈各地。我救助了更多的人，赢得了更多的声望。我的情报网也逐渐壮大。
季善堂还帮我收集到了云想月的情报，他的父亲就是拒马河之战的袁成明。我知道我回定京的时机到了。我故意建了一座袁成明的空冢，把立碑人写成了云想月，目的就是为了让皇叔把目标转移到云想月。接着我又让佩兰把皇叔追查到云想月的消息透露给你。定王殿下已经查到云想月就是袁成明之女了。毕竟你是高高在上的太后，而我只是一个没有权势的公主，我怎么能斗得过您呢？所以呀，我只能好好的利用皇叔这把有权有势的刀，坐收渔翁之利。没想到皇叔竟然放弃黄阳伞这么好的线索，舍近求远，查北凉的鹰爪沟。我可不能让他这么查下去，毕竟凭皇叔的本事，很快他便会查出当年是我把北凉暗探的消息告知给薛小棠。公子啊，我也来敬您一杯。你又是何人啊？是你。为了转移皇叔的视线，我只好和叶幕景做交易，让他提出要我和北凉和亲的要求。而皇祖母您呢，为了稳住北凉，一定会舍弃我，顺水推舟，说服我和亲。我自然是要答应的。如此一来，就可以转移皇叔的视线，还能收获名望。毕竟在世人眼中，我可是为了南臣才去北凉这虎狼窝的。两国纷争岂是能通过和亲来解决问题的？尔等身为臣子，只看眼前的安逸，不思进取，有何面目立于我朝堂之上？我知道皇叔绝对不会同意这样的荒唐事儿，而父皇呢，竟然一句话都没说，一如我母亲当年死的时候一样，他也是什么都没说。果然亲情是靠不住的，任何时候只能靠自己。而我早就想好了为自己脱身的办法。公主，卓华一向与我交好，知道和亲仪式后定会来寻我。只要他发现北凉人在收拾行装，就一定会把此事告诉皇叔。只要皇叔追查下去，便会了解到北凉王病重的消息。如此一来，他就会迫使耶幕景降低和谈要求，和亲仪式自然也就不了了之了。好在薛小棠命大，他那双眼睛，我一看便知道是他。我故意让他看到画像，果然，他一如既往的对我死心塌地。不过，他大概是自惭形秽，不敢与我相认。而且定京有您的势力，皇叔的势力，他怕是也不敢随意现身。这怎么行啊？他可是我重要的证人。皇祖母，
你虽是我的仇人，却是我复仇的好助手。刚一接到薛孝堂没死的消息，你便派周家的人去江南杀人灭口。我也将计就计，用自己引出薛孝堂。可惜啊，他又被你的人打落了山崖。不过还好，他大难不死，被皇叔救了起来。当初卓华跟我要血沉丹，说要救一个朋友，还说有意外之喜。我一猜便知，那人是薛孝堂，便把血沉丹给了他。只要薛孝堂醒来，皇叔定会带他入宫，与你对峙。以薛孝堂对我的痴情，定会揭露你的罪行，替我完成复仇。到时候，我再把父皇引来，这事儿必然会闹大。我唯一没想到的是父皇，他竟然为了缓和你跟皇叔之间的关系，深夜回宫，暴毙而亡。是你害死父皇的。来人呐！救太医！小姐医术那么好，王爷一定不会有事的。王爷，你醒了。来，先把这个药喝了。王爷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好多了。我知道你在自责，但是谁也想不到，陛下会用如此决绝的方式来阻拦你跟太后的争执。话虽如此，可皇兄的……对了，王爷，之前只见跟飞鹰小队一直在留意着薛孝堂的动向，可最终在护城河里发现了他的尸体，利刃穿心，一击毙命。只见他们觉得是薛孝堂试图逃跑，被太后的人给杀死了。你放心，我没事的。还有更重要的事等着我去做，不会就此倒下的。王爷，我会永远陪着你的。
恭喜公主，终于报了杀母之仇。还多亏了你帮忙。没有公主，便没有今日的沈金皇。哎呦，这不是咱们书院会考甲等的那个沈大才子吗？怎么如今落魄的连乞丐都不如了？哎，你着急走什么呀？你跪下来给本少爷磕个头。以后的书修，本少爷帮你收了。让开！给我打！打！你给我打！给我狠狠的打！长点记性吧你！走。你想要报仇吗？如今世家大族气焰嚣张，仗着祖宗的猛音平步青云，但论起真才实干来，却是一概全无。公主所言尽是，这世家子弟不劳而获惯了，俨然成了朝堂上的毒瘤。若不尽数拔去，迟早坏了朝堂的根基。你说的太对了。那你可愿意与本宫一起为生民立命，缔造一个清明盛世？在下愿意。可真是太好了。那你可要努力读书才是。于寒门子弟而言，科举是唯一的机会。世家势力深不可测，想与他们一较高下，须得站上更高位才行。哎，从早读到晚，还没读够呢。不够不够。哎，这人呐，两耳不闻窗外事，定是不知定京出了大事。你是说陛下给柔家公主赐婚的事儿啊？对啊。方才你们说什么？就陛下给咱们公主赐婚了？这人有病吧？这人谁知道？哎，你快说说，哪位才俊如此有福气，竟能娶到公主这样的神女？我想想啊，听说是个叫薛孝堂的将军，薛将军啊。哦，那薛孝堂真是富国，竟然战死了。是啊，可怜的还是咱们公主啊，这大好年华却要为他守寡。是啊，真是为公主不值。梦似洪荒共度，若即若离若诉，绕一瞬间不断，错落的人间朝暮。公主，我要去定京赶考了，马上就能见到您了。公主，我终于等到可以帮你的机会了。把离别云远之